亲爱的伙伴大家好，我是娟娟。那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艾怡特的制度。首先呢，我们先从位阶说明开始。当然我们要先成为艾怡特的会员呢，必须先买一份资料袋50块，那里面会有申请书，申请书上面呢填写完个人的资料，附上会员本人的身份证正反面以及存折的影本。那我们可以在线上完成注册之后呢，把纸本缴交回公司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那现在加入的呢，大部分都是经营者，大家都想要来艾怡特赚钱的。好，那既然是经营者呢，那第一个目标呢就是 BP， 就是我们的商业伙伴。那他的条件就是本人或者本人下线呢，组织呢，累计的销售额呢达到60万 PV， 不分左右区，在一周的销售额呢达到60万 PV 的时候呢，这时候我们就上了 BP， 就到 BP 位阶了。这时候我们是领取小编业绩的12%。那这个部分我可以分享一下，我个人是有算过这个，大概60万 PV 啊，大概就是会花23,000到36,000不等，要看你购买的商品是什么，因为每样商品的 PV 值并不相同嘛，所以要看你这个金额是看你购买的商品是什么。对，那23,000到36,000，它其实就是在买我们平常就在花的钱。对，平常我们就是要用的啊，就像牙膏、牙刷、香皂这些东西，这个是平常日常生活所需嘛，对，没有人不用的吧？对，那其实平常你不在艾怡特买，你其实也是在大卖场买嘛。那其实，在大卖场买，你花掉就是花掉了，钱不会回来。但是在艾怡特买呢，的优点就是你花掉了钱会回来，终身就这么一次，花个23,000在网络上开一家商城，其实这也是很划算的一门生意。对，终身你就这么花一次，然后呢，终身就有资格领取小编业绩12%的奖金，很划算。好，那接下来的位阶是 SP 的条件呢，也是一样，本人或本人下线组织，在当周呢累计销售额达到120万 PV 的时候呢，这时候我们可以领取的是小编业绩的14%。接下来就是 AP， 一样就是本人或本人下线组织，累计销售额达到240万 PV 的时候，这时候我们可以领取小编业绩的16%。对，举例说明哈，假设我已经到 BP 了。我自己买了60万，那我加下线总共达到了240万，那我就当周我就是领取小编业绩的16%，但是领完之后呢，我会划回自己原本的位阶，就 BP 嘛，因为我自己已经买60万了，我不会再划回 NP 或会员了，因为我自己已经买了60万了，所以我就会划回自己原本的位阶 BP。假设我第二周我又买了60万 PV， 那我个人呢也就达到了120万 PV 了嘛，我就到了 SP。 那如果第二周我的下线跟我的下线加起来呢又达到了240万，那我就是领取小编业绩的16%。领完之后我会回到哪个位置呢？ BP 还是 SP 呢？我会划回 SP， 我不会再划回 BP 咯，因为我本人已经购买了120万，所以我再怎么划我就是划回 SP， 我不会再划回 BP 了。也就是说组织所累积的你会下滑到你本人的原本的位阶，不会再往下了，你本人的位阶在哪里它就是回到那个位阶，这样讲有明白吗？第二个目标我们要到达的是 PD 位阶。 PD 位阶是什么条件呢？就是本人下线组织中的小编业绩四至结算的累计销售额呢在500万 PV 以上。四至结算指的就是一个月会有四至的结算嘛，一周一次，所以四至结算就等于是一个月累计起来达到500万 PV， 这时候就上了 PD。 那
那这个其实不会很难，因为你的组织有在运作嘛。那其实你一周辅导两名 BP， 第一周辅导两名伙伴成为 BP 会员，一个 BP 就是60万嘛，60万。所以你辅导9位，在一个月内辅导9位上了 BP 位阶，其实就540万了啊。9654嘛，就540万了，所以你就上了 PD 位阶，这时候领取的奖金是20%哦，小编业绩的20%，那以上都是领取20%。好，再来就是 RD， 那它上面就会有文字，就是 A 组培育出至少 PD 2名 ，B 组至少培育出 PD 1名，这时候呢位置颠倒。好，在 A 组培育 PD 1名，或者是 B 组培育 PD 2名，这样也算哦，这样也算，就会到达 RD 的位阶。好，以此类推，就是一它的规章上面的文字叙述为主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是讲一下安置组织奖金的部分，那又称对碰奖金啦。好，那接下来这它是以小编业绩为标准，小业绩哦。那大业绩可以无限累积，那它是采取周薪制，每月发放四次。那它的结算日呢是在每个月的8号、15号、23号跟当月的最后一日，也就是30号或者是31号。那在2周后呢会进行发放，所以它领取奖金的速度其实还蛮快的，还蛮快的。好，那就是到 BP 商业伙伴的时候，它是领取小编业绩的12%。那每周上限呢是85000，也就是说每个月最高呢是34万。其实34万呢，对一个家庭来讲，日常开销上面其实已经很够用了。对，如果你觉得不够用了，没关系，我们再继续加油，继续努力往上晋升。那最高呢就是到 PD。到 PD 的话呢，它就是小编业绩的20%了，以上都是了。对，那它的封顶呢是56万，每周的上限是56万，所以一个月呢就是有224万，这应该很够用了哦。一个家庭来讲，每个月有224万，已经蛮好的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再讲一下推荐奖金。推荐奖金呢，又称为直推奖金。又称为代数奖金，又称为对等奖金。好，那它是采取月薪制。那它的业绩结算日呢是在每个月的最后一天，也就是30号或者是31号。那它是在下个月的15号发放奖金，次月15号发放。那它领取的资格呢是必须到达 PD 位阶才可以开始领取这个奖金，这个部分的奖金。好，那这个部分要特别说明一下，因为很多伙伴在问我说，是不是第11个人我就领取不到了？不是这样子计算的哦，不是这样子计算的。所谓代数啊，我教大家一个最简单、最好辨识的方式。申请书上面不是会有2栏吗？一栏是推荐人，一栏是安置人。你只要看到推荐人是写你的名字，那名会员就是你的第一代。那你一定不会只推荐一个人嘛，你会直推很多人啊，那都是你的第一代。只要申请书上面的推荐人是写你，那名会员都是你的第一代，所以是无限。对，那你的第一代会再推荐人吗？那他在推荐的人就会是你的第二代，也是无限。对，那第一代 10%， 第二代 10%， 这两代的代数奖金最多就都是 10%， 很重要，所以不要去堆叠石头，会害到自己哦。好，那怎么算呢？我们看一下，如果说你辅导出了 BP， 他已经达到每周上限85000了，那 10% 就是8500，一名就8500哦。那假设有10名呢，就是85000；假设有100名呢，就是85万。那如果你的第一代再复制下去，
一样的方法复制给第二代，再复制你的第一代再复制下去的话，那就是你的第二代嘛，也是领取 10%。所以这笔金额是非常可观哦，因为10代50%的对等奖金，而且它是无封顶，它没有封顶，没有上限，所以这个部分领下来是很可观的，大家可以去计算一下你这个数字，这还蛮庞大的。所以现在呢，市场是空的，那大家呢要把握这个，大家都卡到一个很好的位置。所以大家要把握这个时机点，这个黄金时期，赶快去分享，因为你不去分享呢，就会被别人分享走，所以要把握时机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是讲一下职位奖金的部分啊。职位奖金呢，它是公司每个月提拨当月总销售额的7% 的7%出来，对，那还是采取月薪制，每个月支付一次。那它发放呢是结算日呢是在最后每个月的最后一天，也就是30号或者是31号，那是在次月呢15号发放奖金，也就是下个月15号就会发放奖金，所以也是很快速的可以领到奖金。那接下来呢是晋升奖金，晋升奖金的部分啊，它是一次性的。那我有算过这个现金的部分啊，领下来啊，总共可以领到8,328,000。好，所以现在市场是空的，真的要赶快，现在晋升是最容易的事情，大家赶快来领奖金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好讲一下这个部分，这个部分啊被就是常常会被有心人士呢故意拿来炒作文章，说我们要折任额要重销，因为达成这个部分的条件呢，大编才可以保留。那其实呢，大家有做过另外一家都知道，就是本人或本人下线组织的总销售额呢达到40,000 PV， 这个条件，我觉得这个。就是随便卡拉来就有了嘛，对啊，因为我们随便一组，好像一组牙刷360块就有6,000 PV 了，而且是你的左右两区加起来，而且是你的本人或你的本人下线左右两区加起来达到40,000 PV， 这根本就不是条件嘛，就是组织有在运作这个部分根本不会有问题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讲。奖金结算期间跟发放日，我们这边呢，艾伊特所采取的呢，它是每个月有四次的结算，那是固定的，这是每个月的1号到8号，那它结算日呢就会在期间结束的最后一天，所以是8号，那发放日呢就会在23号，那第二次就是每个月的9号到15号。那在每个月的15号做结算，那发放日呢就会在每个月的最后一天，也就是30号或者是31号。那第三次呢，就是每个月的16号到23号，那的结算日就会在每个月的23号。那发放日呢就会在下个月的8号。那第四次呢是每个月的24号到月末，也就是最后一天，就是30号或者是31号。那结算日一样，就是在每个月的最后一天，也就是30或31号。发放日呢，就会在下个月的15号。那推荐奖金以及未接奖金的部分呢，它是采取月薪制，所以呢，它的结算期间会在每个月的1号到最后一天，也就是30或是31。结算日呢，也会在每个月的最后一天。那发放日呢，会在下个月的15号。对。那接下来呢，讲一下啊，未接维持，这个就是就字面上的意思。好，那奖金发放标准呢？本公司发放给会员的奖金总额不得超过公司总销售额的40%。如果支付金额超过40%的时候呢，发放的奖金会根据人数进行 K 值，就会启动 K 值来做一个保护的机制，所以不用担心公司会被领导，嘿，那是不可能的事情，公司都已经计算这个保护机制呢，都已经计算好了，是不会被领导的。
好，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，就是我们每一样商品上啊，都会有两个值，一个是 PV 值，一个是 AV 值。简单来讲呢 ，PV 值呢就是用在我们晋升位阶的时候使用 ，AV 值呢就是在我们计算奖金的时候使用。这样说就比较清楚，比较容易懂。好，那这样接下来，如果呢听不懂呢，还有问题呢，可以私讯我。那以上呢就是我的分享，谢谢大家。